大家好，我是红二啊。今天我们去哪儿？今天我们去第二个家鱼池，我金姨过来接我，走起。就讓這大風吹，一直吹，吹呀吹，吹呀吹。夜涼漸冷心似水，跟他走了極空虛。當天的好早已經變氣如虛，心死了或許，亦曾共對棋如居。主相竟說實太累，他輕輕講請放手，愛得太深，我彷彿有罪。就讓這大風吹，一直吹，吹呀吹，在暴風中的雨，因愛他在流淚，獨自所遇這孤單痛苦的廢墟，才明白已失去。就讓這大風吹，一直吹，吹呀吹，在暴風中的雨，是誰在掉眼淚？舊事一早告吹，怎去追？不要追，於掙扎後離去。越来越好啊！感谢那个四家人嘛，做活儿的生意了，谢谢你们啊！好，咱们有手，心死了或許，玩個雷！亦曾共對棋如居。完了，主相这个是我哥煮的太累是的，是的。